当失踪人口鲨鱼回归度假岛。有人贴脸跳伞隔壁，捡到一把 UMP 迅速输出，一枪没中，鲨鱼赶紧继续搜物资发育。近点落伞的敌人很多，出去就得像狗一样死去。搜完一波物资后，鲨鱼就在窗户边和敌人互卡上了，紧接着敌人的土豆雷就扔了过来。鲨鱼一直趴着没有露出脚步声，时间一长敌人就开始放松警惕。敌人打开房门卡位观察，鲨鱼瞅准机会迅速将其瞬秒，紧接着拉出防区再瞬秒一个右边房屋敌人。刚想拉到山上观察一波，突然就听到山上来人了，鲨鱼赶紧蹲在反坡准备溜敌人，结果无头无甲直接被敌人瞬秒。还好度假岛还有一次复活的机会，复活回来后鲨鱼就准备跳伞海边防区，听到下面枪声鲨鱼赶忙调整方向，结果刚一落地鲨鱼就发现对面山头有个人，鲨鱼直接机瞄瞬秒拿下。这啥鸟都没看到，不得不说对面简直太菜了，换作我们早拿捏鲨鱼了。缺乏物资的鲨鱼直接香香玩敌人的包，鲨鱼的装备也是迅速提升到了一个新的档次，没白来。香香玩敌人的包后，鲨鱼就来到土著这里继续香香，物资基本齐活了，接下来就是要为决赛圈做好准备。决赛圈大概率都是要扛毒拼药，所以鲨鱼也是四处开始搜集药品，药品积累的差不多了，鲨鱼就开始找马，结果兜兜转转连个毛都没有看到，只能说度假岛的刷马点实在是太少了，没有马鲨鱼就只能开个四蹦子将就一下。去开这个车去拿大，结果刚开出车库就发生了一起交通事故。还好没有出现人员伤亡，不过刚走出200米又撞到了石头上。发现前面一个同行狗分仔，鲨鱼迅速下车将其瞬秒拿下。这车开得太闹心了，鲨鱼直接换上大屁股吉普。鲨鱼苦思冥想就是想找到一匹马，敌人正好给自己送了过来。骑着老马过来搞这个。封烟在舔包防止被溜。哎呀妈呀，这不好起来了吗？上香了。吸干敌人的包后，鲨鱼就骑上敌人的马朝安全区进发了。哎呀，这马不就到手了吗？我操，还是来到安全区后，鲨鱼就有点手足无措。场上没有枪声，敌人都在苟着，搞不好自己就要像狗一样死去。去哪待着好呢？我现在有点手足无措啊。听到枪声，近点有人，于是鲨鱼拉到高点进行观察。一番观察，并没有看到敌人的身影。鲨鱼随即苟进厕所，蹲在窗口卡视角观察。很快鲨鱼发现不仅下面有人，而且头上防区也有人。防止被头上的敌人发现，鲨鱼赶忙拉出厕所躲到反坡，并召唤爷爷的保佑。我们爷保佑，爷保佑。风科烟随时准备跑路，紧接着掐雷准备操作。这小子往下走。听脚步声，敌人朝下走了，可能就在对面。于是鲨鱼掐起一颗土豆雷就朝对面扔去。这里已经没圈了，毒圈即将覆盖过来，鲨鱼随即一跃而下跑进了风车房里。鲨鱼的位置被敌人发现了，紧接着敌人的土豆雷就扔到了门口。有箱子挡着，敌人炸不到自己，敌人也不敢主动发起攻击。外面打起来了，鲨鱼赶紧拉到门口卡视角观察，寻找搞偷袭的机会。听到脚步但没看到敌人，鲨鱼猜测敌人可能在大树后面，鲨鱼随即就朝大树扔雷进行轰炸。敌人不在树后，提示胜利。场上还有两个人两队，这里已经没圈了，毒圈即将覆盖过来，鲨鱼赶紧封烟准备进圈。被炸死一个，场上就剩最后一个，鲨鱼直接拉到中心点准备拼药。要说拼药吃鸡还得是鲨鱼，一根针还没打完就已经显示夺冠。